你敢信一个人光靠一根粗绳子就能拉住上百吨的巨轮？这可不是魔术，而是藏在生活里的物理魔法。画面里，船员把缆绳在甲板的金属桩上绕了几圈，就靠这简单操作，轻松 hold 住了大船的拉力。核心秘密就是绳索绕住的摩擦力倍增效应。很多人以为是靠人力硬拉，其实完全不是。当缆绳在桩上缠绕时，船的拉力会让绳子紧紧勒住桩体，产生巨大的摩擦力，而且这个力不是线性增加，而是指数级暴涨。根据欧拉公式，每多绕一圈，摩擦力就会翻好几倍。绕4圈，力能放大2万多倍；绕6圈，直接放大350万倍。也就是说，原本需要几吨力才能拉住的船，现在只需要一个人用几十牛的力就能稳稳控制住。这也是为什么码头系泊都在用这个原理。当然要提醒大家，实际操作中，大船靠岸会先减速，再用缆绳固定，绝对不会用绳子硬拉高速行驶的巨轮，安全永远是第一位的。